嗨，我是肥龙，今天要介绍的游戏是歌喉冒险队周年纪念版。如果你喜欢学习桌上游戏，我们每个礼拜都会有新影片，记得订阅我们并按下小铃铛哦。不合作你就无法走到最后，不背叛你就无法获得胜利。不嘴炮，那你买这个游戏干什么？游戏的设置将以经典模式90分钟的设置为主，40-60分钟的会放在变体中讲解。先看到游戏中央的设置，遭遇版图放到中央，在左下角一的上面放上一个方块，另一个放在附近便可以。94张牌混洗面朝下放在好拿处作为牌库，每一位玩家从遭遇牌中自选挑选一张左边中间写有终结者三个字的怪物，将每一位玩家所挑出来的牌洗混之后面朝下抽出一张放到中央，剩余没选到的遭遇牌与原来的遭遇牌混洗之后面朝下随机挑出八张遭遇牌叠在刚刚那张的上面，剩余的遭遇牌先放到旁边，其余的指示物放在附近便可。接着看到玩家的设置，每一位玩家拿取一片角色面板，并在最高的数值上面放置生命指示物，从主要牌库中抽取七张牌上手，抽完之后将所有物品牌，也就是上面有绿色字的面朝上放在自己面前，从一开始挑出与玩家数量一样的顺位牌，洗混之后面朝上发给每一位玩家。那游戏的设置就到这边，下面看到游戏的概略流程。歌喉冒险队大概是怎样的呢？游戏流程只有五个阶段，新遭遇会翻开最顶的怪物牌遭遇它，玩家打怪，玩家轮流攻击怪物一次，怪物反击，若怪物没有死，怪物会进行反击，快速填充，每一位玩家补充一张手牌，怪物如果没死就会回到打怪阶段，不断重复直到怪物被打败为止，怪物被打败之后进入遭遇结束的环节，玩家会获得声望、物资更换，并且整理一下场面，游戏将一路玩到最后一张遭遇牌被击败，然后场上声望最高者获得胜利。在进入游戏的详细流程之前，要先介绍一下卡牌，所以多了一个卡牌介绍的环节。有好多东西呀，这些是什么呢？主要卡牌有三种类型，攻击、行动与物品，另外还有一叠专门遭遇怪的遭遇牌。攻击牌分为一般、专门、效果与特殊，这些牌的上面都是红色的字。一般攻击牌正常来说就是打出来放在自己面前，没意外上面写攻击力几就是几，但这个游戏没有意外才怪。专门攻击牌，这种牌有人物的标记显示在下方，若打出来的玩家与上面的标记相同的话，则这种牌可以转成两倍那一面朝外，代表攻击力加倍。当然玩家也可以选择不要这样做，这种牌不会被其他牌的效果影响。效果牌打出来之后会额外执行上方所写的效果。战术牌本身没有攻击力，效果写于下方，请自行参考。下面是行动牌，行动牌上面都是蓝色的字，该种牌没有打出的时间限制，甚至可以在敌人的回合打出，正确打出的时间点都写在这些牌的上方，打出来之后执行上方所写的效果。基本上这些就是坑队友用的牌啦，或是帮助自己的。下面是物品牌，上方都是绿色的字，物品牌抽到的时候立刻面朝上且未开封朝外的方式打在自己面前，这种物品牌不算在手牌里面，也不会被弃掉，除非牌上有特别讲到，不然物品牌仅能在遭遇新的怪物到开始战斗之前这中间的时间才能使用。若使用药水，则将药水旋转90度使已使用这三个字朝外，至此该药水不会被偷走。有很多药水可以用多次，每用一次就旋转90度表示之，已使用的药水仅会用于那一次的遭遇，若该遭遇提早结束，则该药水无论有无用完都会直接弃置。剩余的特殊状况都写于卡面，请自行参考。最后讲一下遭遇牌，也就是怪物，中间为怪物的名称与属性，这个可能跟某些牌有所联动。右边为击败该怪物的人可以获得的声望值，下方为怪物的能力，最下方为根据起死人数不同来看该怪有多少血量与攻击方式。有些怪物会造出小怪，只用小怪标记放在附近，玩家攻击的时候可以选择攻击这些单位。以上是卡牌的介绍，下面看到游戏的详细流程。歌喉冒险队详细流程解说。新遭遇，翻开一张新的遭遇牌，并朗读怪物的能力与基本资料，并放置血量指示物到对应的位置去。若为第七章或以后的怪物，根据遭遇版图所示放置额外的荣誉指示物到怪物牌身上，这是一个后追机制。直到第一章攻击牌被翻开前，玩家可以决定是否使用药水。之后进入玩家攻击的阶段，
所有玩家面朝下放置一张攻击牌，也就是红色字的这种，放在自己面前。从顺位一的玩家开始逐个打开自己的牌进行结算，会先结算攻击力，再结算效果。若有攻击成功，则将该牌放到怪物旁边。若攻击失败或被无效，有几个可能，其中一个是你打出来的牌要配合下次的牌发动，所以会先留在自己面前；另一个可能是你被队友坑了。别忘记行动牌是可以在别人回合打出的哦。若是这种情况，通常你所打出来的牌会直接弃置。若这张牌叠加上去后让怪物死亡，也就是伤害大于等于目前怪物的血量位置的话，则战斗结束，进入遭遇结束的环节。若该怪物没有死亡，则下一个顺位号码进行一样的动作，打开自己的攻击牌并结算，直到所有人的牌都被打开为止。若都执行完之后怪物没有死掉，则调整怪物的血量，并且怪物进行反击，怪物根据自己的效果进行攻击，之后将怪物旁边的攻击牌全部弃置。这边要注意，若怪物的攻击为攻击顺位 X， 则在怪物攻击前立刻洗魂顺位牌，每个人抽一张面朝上放置在自己面前，然后再执行怪物的攻击。如果怪物并不是这种攻击顺位 X 的类型的话，则攻击完后一样要重洗顺位牌。简单来说，不论如何，这个阶段都会让顺位牌重洗。怪物反击完之后，进入快速填充阶段，每一位玩家从牌库抽一张牌入手，但是手牌若已达上限，通常会是七张，则不能抽。之后重新进入玩家的攻击阶段，若玩家攻击时怪物被打败，则直接跳入这个阶段。打败怪物的玩家，也就是尾刀狗，将怪物牌以及其上所有额外的奖励放到自己的面板旁边。之后所有玩家都可以弃掉 N 张手牌，然后抽到手牌上限为止，将遭遇版图让遭遇的次数下降一格，之后重新回到新的遭遇阶段。那游戏将这样一直玩，直到遭遇牌都被处理完毕后结束，当下荣誉值最高的人获得胜利。若平手，则额外翻出一张新的遭遇牌，再进行一次遭遇，重复执行，直到有一方为最高为止。以上是歌喉冒险队周年纪念版的所有规则，下面看到游戏的注意事项。歌喉冒险队游玩途中要注意些什么呢？死亡代表着玩家在某次的攻击中血量降到了零，该玩家就会死亡，将物品也就是绿色字以外的牌全部弃置。该遭遇结束之后，从顺位一且存活的玩家开始，照顺序轮流，每个人拿取一张死亡玩家的物品。若某次遭遇中玩家全员死亡，则该场游戏直接结束，无任何胜利者。在游戏中，玩家可以任意沟通、结盟，但是这些都没有任何的强制力，当然也可以选择说谎，但唯独不能直接说出自己手牌有什么以及精确的数值。若玩家没有任何一张攻击牌，就是红字的牌可出的话，则可以随便选一张手牌覆盖在自己面前，打开之后将该牌直接弃置便可。若玩家开启的攻击牌无法发动效果，也是直接弃置。最后一点注意事项是玩家不能补血到超过血量上限。以上是歌喉探险队的所有注意事项，下面看到几个变体扩充。歌喉冒险队有其他玩法吗？时长变体，若时间比较不够，游戏提供了40与60分钟的变体，在40与60分钟的变体中，遭遇牌为4或6张，玩家的起始生命而且是上限为50或70。再来是周年宝藏扩充，此变体为周年版特有，起始设置时面朝下抽出玩家人数加一张的宝藏牌叠成一叠，在击败第一张遭遇牌时，每一位玩家获得宝藏牌，执行顺序如下，从最大顺位的人开始，从顶部抽两张宝藏牌，看完之后选一张面朝下放在自己面前，另一张放回牌库顶。每一位玩家都执行完毕之后，最后一张直接移除游戏，之后所有玩家打开自己面前的宝藏牌并继续游戏。那要注意，宝藏牌在游戏途中是可以被抢夺的，与未开封的药水一样。以上是歌喉探险队的所有规则，下面看到游戏的心得总结。德龙对于歌喉冒险队有什么看法呢？歌喉冒险队周年纪念版是一款我自己称为半合作类型的游戏，游戏中只有尾刀的人才能获得最高效益的分数，但怪物通常也不是一个人就可以击倒，适时的让步才能顺利的往下走，存好自己的手牌与物资，才能在关键的时刻来一击漂亮的尾刀，并带着大量的荣誉分数离开历程时潇洒的头也不回。真正的英雄是不会在爆炸时回头的。那这次的教学就到这里，如果喜欢的话请帮忙订阅、喜欢和留言。每个礼拜二晚上，男人游戏乌托邦频道都会有新影片，
千金难遇好主纠，万金难有好教学。那我们下次再见咯，拜拜。